啊，净宗是横出三界，不需要经过诸天，啊，连死亡逃离都不需要，在人间寿命尽了，阿弥陀佛就接引我们到极乐世界去了，这叫横超，啊，不需要通过。 欲界、色界、无色界，不需要，快速，而且成就无比殊胜，这是不可思议的境界，难遇难逢啊！ 啊，人生难得了，佛法难闻。佛法当中最难的是净土法门。我们这一生遇到了，这是无比的幸运。遇到了，一生一定要成就；不成就，太可惜了。不成就，你一世人生。 还在六道里头轮回，无量劫又无量劫，人不能没有志气。啊，这个法门修学非常简单，只要具足真正相信，信。 西方有极乐世界，极乐世界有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48愿戒引，遍法界、虚空界一切苦难众生，苦难众生就是六道十法界的众生。啊，一生圆满成就，到哪里去找啊？ 八万四千法门里头没有，无量法门里头也没有。啊，你怎么这么幸运？你这一生遇到了，啊，遇到了，错过了，那真叫太可惜了。 啊，一定要记住，我们唯一这一生能够修成功的，就是这一步。除了这一步之外，没有第二步。啊，《弥陀经》跟这个是同步。啊，《十六观经》里面，前面是五观。 也不是容易事情。那持名念佛就是第十六观，一定呢要依《无量寿》或是《弥陀经》来修修，能成就。啊，不但能成就，究竟这难得了，究竟是正德。 圆教妙觉果位，这叫究竟啊！多长时间？一生，这一生就证得，往生就证得。所以，地狱稀有，难逢法宝啊！这两句是称赞。 称赞的恰如其分，啊，没有一丝毫过分，啊，这个法宝就是佛说
大乘无量寿庄严清净平等觉净，啊，这部经在一切经典里面，啊，特别是大乘，它是什么样的地位？首先要明了啊，啊，它是无上殊胜。无上，没有比这个更高的了。啊，上面没有，它就是无上的，最高的。啊，殊胜。一切法门，一切经教，都不能跟它相比。这个法门叫净土法门。啊，这个法门人人都有份，这真稀有啊！确确实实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们这一生能遇到，啊，特别是遇到了下莲居老居士的汇集本。啊，遇到了黄念祖老居士的脊柱，这个缘太殊胜，无比的殊胜了。我们上一代的人看到这部经典的人不多，许多人没见到啊，啊，我们这一代的人有福报，无比的幸运呢，看到了。啊，有没有看懂呢？这是关键的问题。真正看懂了，死心塌地，依教修行，我们这一生决定成就啊！啊，什么叫懂？真正懂得的，就像《金刚经》上所说的，法上应舍，何况非法。法是什么？释迦牟尼佛所说的，一切法我统统不学了，我统统放下了，我专学净土法。这是真懂了啊！一门深入，常识熏修，信愿持名，一向专念，求生净土。我们的大事就圆满了。啊，最忌讳的就是学得很多，学得很杂。啊，把你的精神、精力、时间统统分散掉了。那就太可惜了。所以真正懂的人，世间法放下了，
出世间法也放下了，我就选这一门，这是真实智慧啊！一门深入，尝试熏修，读书千遍，其义自见呢。啊，海鲜老和尚就是一句名号，明心见性，其义自见就是明心见性。见性成佛，啊，所以真正明了，肯定是依教奉行求生净土。啊，他还有别的念头，还想修别的法门，对净土法门没搞清楚啊，还有比这个高的啊？他怎么以为主啊？不知道无量寿经是一切经教的登峰造极，没有比这更高的了，在华严之上啊，在法华之上。华严法华到最后都归净土，不归净土不能圆满成就啊！所以我们要很冷静的来观察，你才真正能看到啊！啊，你的心呢？叫死心塌地，真诚到基础，恭敬到基础，你才能入门啊！这个经文你能看得懂，这个注解你能看到生欢喜心，那华严上书一切一切一切皆一，一就是无量寿经，一切经啊，不但释迦牟尼佛所说的，十方三世一切诸佛所说的经论，这是一切，这一部经就是一切经，一切经归纳起来就这一部经，读这一部经就读了一切经。啊，在这一部经上开悟了，一切经全开悟了，障碍就没有了。啊，要多少时间？我想十年够了。我们的十年过去了，还是原地踏步。多么可惜啊！从今天起再发心再个十年，如果十年没有成就还是原地踏步，那就是只好再搞六道轮回了，等往后的缘分，往后的缘分是无量劫之后啊，这个法门，一切众生，男女老少，贤愚不晓，只要你肯学，你这一生就能成就。啊，这一句佛号是一切诸佛如来究竟方便，圆满的方便。啊，方便到极处了，你得到这个方便了，你就到极乐世界去了。啊，我们把这些搞清楚搞明白，才真正知道净宗法门的宝贵啊。
方法非常简单，真正耐心，遇到之后真正能够依教修行，没有一个不成就，而且是圆满的成就。啊，像海贤老和尚，一生就是一句佛号，除一句佛号之外，他什么也不知道，就这一句佛号，把清净心念出来了，平等心念出来了，觉念出来了，就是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，圆满的成就。啊，他告诉别人呢，工作农耕不爱念佛，佛号没间断的。啊，白天佛号不间断，晚上睡觉佛号也不间断。啊，他是有时候睡着了，哎，就会有人在他耳边告诉他：“快起来。”快起来念佛了。他有感应啊，真的佛菩萨照顾他，做好榜样给我们看了。啊，为我们证明真有极乐世界，真有阿弥陀佛，四十八愿度众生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让我们对净宗升起坚定的信心，啊，坚固的愿心，决定走这条路，决定走得通。啊，他给我们提出了保证呢。这部经书《大乘无量寿经》就是往生极乐世界的保证书。我们能够依教奉行，啊，经可以念，依教奉行就是心愿念佛就行。啊，这个念佛要练，不能把它丢掉。啊，在日常生活当中，什么事情都可以干，心里就一句佛号。啊，干什么事情都不要放在心上。为什么？我们的目标是要清净平等觉。放在心上就是染污，不善的、负面的是染污，善的、正面的还是染污。啊，正面的果报是三善道，负面的果报是三恶道。三恶道染污，三善道也是染污，要明白这个道。啊，世间名闻利养七情五欲统统要放下，这些东西你不放下，障碍你往生啊，让你这一生的功夫全功尽弃，那就错了了啊，不可以放在心上，心上只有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生无量智慧，阿弥陀佛是我们的真心，阿弥陀佛是我们的自信，像贤公老和尚说，阿弥陀佛是我老和尚的根啊，他的根是阿弥陀佛，我们每个人的根统统是阿弥陀佛。
根不能一时一刻离开啊！把这个根照顾好，不念佛，那就是念其他的，念其他的都是功过，都是造业。总不外乎善念、恶念、无记念。无记是无所谓善恶，我们现在要去悟啊！喜欢多闻的人，真正持戒念佛，喜欢多闻，他不能往生。来生呢，还在人生；遇到佛法呢，继续再修学，这可缘分呐。如果没有缘分，可能耽好几世，乃至十几世、百世、千世不一定，因为不知道你到哪里投胎去了。投胎在那个星球上没有佛法，你觉得空过啊，像一些痴夫，这个精进人念佛往生了，生到极乐世界就是阿惟越之菩萨。不一样啊。差别太大了。法门平等，无有高下，是从理上讲的。理上是一点的没错。法门必须要一门深入，无论哪一门，一门深入就对了。五学多闻呢，那你就错了。这是我们不能不知道的。这个路，广学多闻，就是我们今天一般人，绝大多数的人都走这条路。所以我们看到有人迷失道路，走这条不足以为奇，正常现象。为什么？他受大众的感染。什么时候他才能回头？他什么时候真正觉悟到一门深入，长时熏修，他就回头了。为什么？修行修什么，自己要知道。这个最高的指导原则就在本经的经体上，写得非常清楚。学佛修的是什么？清净平等处，清净心，这是从果德上讲的。清净心，阿罗汉证得的；平等心，菩萨证得的。觉就是大彻大悟、明心见性，佛证得的。那么你自己要去想想，你就试试看，
广学多闻，你能得清净心吗？比世间人强一些。世间人烦恼习气没断呢，啊，你能够把烦恼习气断掉了，清净心现前了。记住，见思烦恼的习气断了，才能证得虚脱幻空。啊，最高的证得阿罗汉果。阿罗汉距离化身菩萨非常遥远的，那么遇到这个法门，一门深入，信念持名，一向专念，一生往生。生到西方极乐世界，得阿弥陀佛威神加持，借作阿惟越致菩萨。阿惟越致菩萨就是化身菩萨，一生成就啊，虚脱还要证得阿罗汉，天上人间七次往返，多长时间？人间时间不长，天上寿命长啊！啊，忉利天距离我们很近，忉利天的一天，人间一百年。啊，我们在人间活了一百岁，在忉利天上是一天。啊，忉利天的寿命一年也是365天，寿命是1000岁，你去算吧。啊，人间的寿命到了升天，天上寿命到了又到人间，这样人间天上7次往返，证阿罗汉果。不容易啊。啊，证得出果之后，你决定不会堕三恶道。你在六道里就是人天两道。跟极乐世界不能比，极乐世界的消业障靠佛力，阿弥陀佛加持，此地消业障凭自力。我们要有智慧，要细心观察，遇到这个法门不容易啊！稀有难逢啊！你的运气实在太好了，你怎么会遇到啊？啊，遇到之后还怀疑，还不相信，还喜欢涉猎其他的法门，认为还有比这更好的方法，错了。大错了。我们要学善财啊，善财是一句阿弥陀佛念到底的，当中经历无量法门，那个无是三禅代表无量啊，
不为所动。对念佛求生净土，增长信心，坚固了愿心，如是见一个想学一个，见异思迁，这个人完了，这个人真叫福薄啊，一门都不能成就，还是薄地凡夫，原地踏步，一步都没有跨出去，你说是多可怜。啊，所以初学，老师太重要了。要遇到真正老师，教给你，你能听话。你能真干，你会得受用啊！你不能听话，不能真干，老师一般对你是结缘，跟你结个法缘，你跟佛结个法缘，为什么？你这一生不能成就。净土的殊胜无与伦比啊！啊，一句佛号能帮助我们证得明心见性，大彻大悟啊，即身成佛。想不想一生成就？想不想往生净土？啊，要是想，不难。真心切愿，一向专念求生净土，个个都能成就啊！纵然过去造了很多罪业，不要紧。这一句阿弥陀佛经上讲的我们要相信，念一声佛号消八十亿劫生死重罪，你要相信佛不是说大话，不是欺骗人，句句都是老实话，相信的人有福了啊，特别是生在先前这个时代啊，什么都不要想啊，不要受社会这些变化所干扰所影响啊，无论什么境界，顺境逆境善缘恶缘啊，通通都是一句阿弥陀佛，万法归一，一就是这一句佛号啊，一切法通通归到这一句佛号，这一句佛号代替一切法，你心就清净，念佛功夫就得力了啊。你要是还是受外面境界干扰啊，还放不下外面境界，你的功夫怎么会得力啊？不得力，那古人讲的只是阿赖耶里面落一个念佛的种子，作为他生后世遇到缘继续再干的
这个好处。啊，这一生不能成就，这一生要成就要放下，晚缘放下啊，也就是我常常劝勉大家的，不受外面环境干扰，外面环境一定来干扰，干扰随缘。那你说好很好，那你说不好也很好，一切都随缘。随缘怎么叫随缘？不着相叫随缘，着相不是随缘啊，着相就造业，无论是善法是恶法，只要着相，着相是你把这个放在心上，这叫着相。那阿赖耶是有善有恶，着善的相，将来来生生三善道；着恶的相，来生果报是三恶道。你决定逃不了啊！啊，怎么就不着相呢？不管他是善是恶，都不要放在心上，心上只放阿弥陀佛，除阿弥陀佛之外，什么也不放，这叫不着相。啊，那你心里着的像是阿弥陀佛，念念都是西方极乐世界，念念都是阿弥陀佛，除阿弥陀佛之外什么也没有，决定的是啊，什么叫功夫？功夫就是在日常生活当中你能放得下，那每一天能吃得饱穿得暖就够了，不要把明天事情放在心上，不要把明年事情放在心上，他还没到啊。放下外面不是不工作了，照样工作，照样穿衣吃饭，一桩事情也没少啊，怎么放下呢？心里头不着相，心里头只有阿弥陀佛，一切时一切处不要忘记阿弥陀佛啊！所有一切善业恶业都是假的，凡所有相皆是虚妄，可别认真了，什么都好，恒顺众生，随喜功德，功德就是不把外面境界放在我心上，这就是功德啊！心上只有阿弥陀佛，那叫专修净土，决定往生，不难。啊，不容易得人身啊！我们今天已经得人身了，要知道宝贵呀，人身太难得了。啊，得人身的好处，容易觉悟，出生太愚痴，不容易觉悟。啊，恶鬼地狱太苦。苦到让你没有办法救啊，天人享乐，享乐就迷了啊，对修道这个事情啊，他不愿意干了，
啊，人道苦乐参半，苦多乐少，容易就得有人提醒，没有人提醒不学佛啊，有人提醒这是缘分啊，但是自己必须有善根有福德啊，遇到善知识能接受能信能修能证，这比什么都重要。啊，我们看海鲜老和尚，这人本性很好，老实听话正干啊，凡是这样的人都会有成就啊。那么我们比这种人比不上，他那个根基不是一世二世三四五世扎的，至少十世以上。那在佛经里面告诉我们，对这个佛号能深信不疑，真心真愿，这一生决定往生。啊，这是什么人？过去生中曾经供养无量诸佛如来，在这一生当中得无量诸佛如来的加持，你才能信，你才能发愿，不是凡人的，凡人哪有不动摇的啊？所以修这个法门见到别的法门动摇一点都不稀奇啊！一万个人当中能找到一个不动摇那就不错了啊，9999个碰到这个情形都会动摇啊，这个根我们要注意啊。现在最困难的是根没有了，如何扎这个根？啊，根一定要从弟子规扎起。我们要不虚心，我们小时候没扎，现在学来得及补习，把这个根补出来啊，把我们这个基地啊，基础像盖房子一样，这个是地基啊，不够坚固，我们来加固永恒，把它补足啊，往后就一帆风顺。不补足，遇到境界现前会动摇啊！要记住佛所说的法门平等无有高下啊，那个法门不如我这个，没这个道理，绝对是平等啊。问题呢，你能够一门深入，长时熏修就成功，无论哪个方面啊，你不要动摇啊。我修地藏法门行不行？行，你只要一门深入啊。我学基督教行不行？行，年年一门深入，长时熏修，你会得定，你会开悟啊！你把你修学的回向往生极乐世界，阿弥陀佛就来接引你啊！学佛这是经路最快速的一条道路
啊，净宗法门之微妙，净宗法门成就那么快速，等于说他保证你成佛。啊，他的方法是，就是叫你支持命好。啊，众生喜欢执着，事出事发全放下，你就支持这一句阿弥陀佛。这句阿弥陀佛与事出世间法都不相应，它只跟极乐世界阿弥陀佛相应。你念它，等于说直接跟阿弥陀佛建立关系，妙在此地。所以你真明白了，那我们就可以肯定承认，诸佛说的不是我们自己编的。大乘佛法当中，遍法界虚空界一切诸佛如来所修所证所传之法，第一法就是心愿持名，往生不退成佛。升起娑婆世界众生的根基。没有一个人不成就，不成就的是他善根福德有问题。为什么他不相信？他怀疑。他不能放下。要信，要真信，怀疑，吃亏的自己，不怀疑，遇到之后，一生不改变，没有一个不成就。有同学问我，欢喜的时候念佛，苦恼的时候怎么办呢？遇到苦恼的事情，遇到灾难的事情，万缘放下，一心念佛，把你的法喜念出来，肯定会念出来。为什么？记住经上这一句话，要用得上，常常用上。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。社会上千变万化，这个相，你看到了，你听到了，一定要晓得虚妄。这相在哪里呢？相已经过去了。过去再不回来了，昨天能把昨天找回来吗？上午这能把上午再找回来吗？找不回来了，一分一秒的过去了，全过去了，过去的再不回头了，你还去想它干什么？想阿弥陀佛，到极乐世界能看到过去，妙了，在我们这边看不到。为什么？我们这边是阿赖耶，阿赖耶生灭法，他回不了头。到极乐世界不生不灭，到极乐世界时空没有了，那你就能看到过去，也能看到未来。看到过去，你也不会悲伤，顶多叹一口气，迷惑颠倒啊！
迷了才会干错事，才会受恶报啊。那觉悟了就不会了。啊，所以别当真。啊，一定要守住自己清净平等觉就对了。这是真正学佛人。一切诸佛教学的总目标就是这一句啊，离苦得乐。苦的根源是六道啊，堕落在六道里面，苦不堪言。六道里头能生人天，这是很侥幸，很稀有，很难得啊！绝大多数的时间都在三途啊，啊，佛在经教上教导我，宇宙事实的真相是一切法从心想生，这一句话我们要记住啊，心清净就先净土，心染污就先秽土，心善先三善道，心恶在先三恶道，外面境界总是随着你的念头在转，那么由此可知这个念头重要啊。变法界虚空界一切众生之所受都是自己造的，与任何人都不相干，六道凡夫太苦了。救济的方法有啊，很多，很不容易啊，只有一门很容易又很快速啊，纵然造作无逆失误，你那口气没有断就有救，断了没救了，这一口气没断劝他念佛，他要真肯接受了临终的时候一念十念都能往生，这个法门可得了吗？还有哪个法门能比这个更殊胜？找不到了，没有了。佛法难闻，净土是难中之难，像夏莲居老居士这种回击本，那黄念老的这个脊柱太难得了，啊，了解事实真相，决定身心契约，求生净土，什么力量
都没办法改变它，像海鲜老和尚一样，真搞明白了，真搞清楚了。啊，这个法门稀有难逢，无比殊胜。啊，一句佛号，刻骨铭心，他保证你到极乐世界。我们这些凡夫，要知道神稀有相啊，稀有难逢啊，我们今天逢到了。啊，善根，什么叫善根？真心叫善根。净土三字两第一个信呢，没有丝毫怀疑，啊，第二个福报福德，啊，福德是什么呢？真愿意到极乐世界去，这人大福报啊，他对这个事情还留念，不想去，没福报啊，他只有那么一点小福，在这儿想他就满足了。啊，念佛求生净土，事出世间第一大福报，第一大智慧。啊，接触到就欢喜。因缘这三样在一生当中同时具足，那真不容易，几个人能具足这三个条件啊，善根福德因缘。真实智慧现真实的福报，愿生净土，事出世间第一大福报啊！为什么？你这一生往生极乐世界就成佛了。这世界上70多亿人，哪一个人能成佛？啊，为什么不能成佛？善根福德因缘不足。修佛的同学有没有？有。念佛的同学有没有？有。不足。只有几分而已啊！如果我们说60-70分即可，它有一分两分所以难啊！啊，那我们的人生闻佛法这个机会太难得了啊！这是信愿持名的先决条件啊！如果你这一生不得人身，白来了，听不懂佛法，依旧要搞六道轮回，
六道轮回没有止境，没有边际，你要。